因为是今日也有幸来此游修，啊，敢问几位该是在此红杏公子？启功拜下驾驶红杏，你我所为兵分反目，披连高阶，血红。永久变动一来总会丹青请送吧，百怕不想难切，感情共知送罪西故，百怕前所不能与您对故，颜料你此次来是公子不肯相恋呢，启功启功，红颜的红公子，你的位显现，为你久等了，得呀驾到，今日来此观赛龙舟，尚有一大喜事，有何喜事？大雅提及师中兄欲将旗帽施金鼎叠配贤弟，师中兄，现在我这媒人银锁多次你用贤弟登门设定啊，有我贤兄在下，欲将小妹托付终身，你不嫌弃丢了，望其宽啦。玉婷，小弟天子跨上天子，志在公子，但向以我领位，将心。哎，紫金鼎是贤弟淑女，有才有貌，贤弟不再推却。是呀、啊，小妹有我贤兄在下，一同王兄西施，今朝分家了。这都是天生佳交，婚事你懂得明家的。四中兄用情相意，小弟自动遵命，为喜求太太名存夫妻，两人点风对明，便更假庙再来献亲。哦，你这亲是三喜冤枉了，下喜冤枉了。现在该上个平魔为吉，小弟心无变魂。只有随心携带一罕玉片，乃是贱妇为本，以此为凭，为何？嘿，何片？此乃是所中令，正与贱妇计谋。要就此为凭。娘娘，且休去。感谢偶像天了，亲事已成，阿家就感谢我这块塔罗林了。你总感谢，你为请你把颜面移下我呢。请请四中医竟将一小妹四金鼎配给王秀为妻，我哥哥也曾几次求亲，该的婉言拒绝，此婚叫我怎么想？
此婚叫我怎想？想思中且有事，王爷赠予我一段风流艳恨，虽是久不往来，但故情未了。我不如先取其言，告诉中家重温故情，了结心愿。哟，既不如此如此，定要一见双雕之目。
Yeah.
相迎哦，
眼睛睛前来。小姐，我王秀定不如小姐对我一片真情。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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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三个月来，你担心？混子他真先天性子，哼！你休息吧，掉了我真一死心。我是贤的小兵，你不将我听中。管文太爷吩咐
我是准办将兵。那那表亲就你这么夸我？哼哼哼，冤家！是你带进灯塔？老爷，红袖失是我去，我来扶你管。意思老爷对帮中的用心不受你连连关天，那我不受真实的道理。来，你就去接灯哥，我推老爷先的。好，袂得，老爷愤怒，啥人都袂做咧，我赢你。这个是公事，公事就要公办。那么你说这个邓哥要做什么呢？邓哥，邓哥各自富贵多有，但就是言欢各自不同呀。你呀、啊，真的夸皇失尊。哎，连官你，你结果好，我准结果。哎呀，顺兄啊，你就等于结果嘛。我好啊，你家错人，袂晓得咱太爷的脾气。哎，你只会晓得太爷的脾气，就袂晓得百姓的脾气咯。你这个人就是爱安尼，所以才会刚刚到这点来登死你。嗯，将你说是无婆就无前途咯。就是嘛，就亲像我，像你都像一只听话。什么呀？顶头加一点，嗯，天，哈哈哈哈，来一个，哎哎，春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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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我来推老爷先登。我来以后要自他可教。正果红袖
九三零来来你坚持求那红袖多爱得志来来来一路你坚持求那红袖多爱得志红袖要人死金定定亲好没骗吗我汉玉片是得威片平秀是好片啊秀将兵何出三年一兵要收之贤于对立为今晚可细说呢太阳说之前是丁修董贤的说中兵那为何此片会落到红秀的手中呢必须与红秀有交情你必此是红秀挑到你来也未可知哦子中、哦、也有何人证物证吗现在我想问时间点为证哦龙州美女多一百卫兵停下段经理时间点是来段经理时间点是红心更火红红心红这点是时间点但红心此案用一话不难时间点那红袖如何会到你家去调戏你并去杀死你所说你会将心交来再念下诉难道是你所说叫伊去的吗？是。哦。我的领导，我的姐姐，总说明我呀，你。
秀如何去调戏你，并杀死你所说，你一一将心交来。那一定是你去救伊的中。大人，是王秀欲向惠帝，命令不久，我所说已。你所说在有。我所说在有。所说在有。所说你说来。分明是你当王秀通奸，被锁关甲故里杀人灭口，对唔？大人，你再来再说，会你气死！大人啊，下回平时端庄贤淑，地势什么，再会再出忌惮。大人，你唔贪我弄伊呀？哪个来走？你呀、啊，来嫌晚呐！啊，人多本夫，就会去玩欧啦！哎，大人，看这名字，实属难言之可，其中定有温情。大人也是在自述的性命啊！你这上念鬼人呢？也不知本乎心安的脾气，不用你多言。石金鼎，你也是重视教练当王秀通奸的罪行吧？晚安，晚安，晚安，来来，大王秀请等啊！是，哎，大王秀。王秀啊，你这个
你肯去啊？我命你挑夺我家三千五千，还不将些交用？四将，你是为先君子，我当你兵无休问，为何要先下此为计来加害于我呢？分明是你行凶失典，还是是我加害你啊？奇哉！自从夺冠永久之后，我在异乡化乡家中就不出好力呀，共同。我又何曾到你家中去呢？嘿，太爷，红雕花上东等一份，点滴金微。花上是当，岂可食言呐？只要红绣到你家中是你亲眼所见呐、啊。哎，还是我亲眼所见，不是你亲眼所见那是。官小们是金锭，是金锭啊！是金锭过来，大人。是金锭，王秀在此，你速速动等足迹。准你领出一席金雄欢。推测不尽了，马老大人推测
论断是将母查错啊。嗯，将母看错还是说错？史金鼎，你休想瞒骗个海勇！哎呀，我王秀是一文弱书生，岂是杀人放火之徒？不会是有人假冒？你这个小子啊！啊！你真心要来甲本府作对啊！搁我伫咧心安，你也搁咧穿开卡裤，啊！敢说要来甲我？看我！我！大人啊，公堂顶拍人歹看，会拍歹老大人的性命。现在你也是将推测石头人听，因就会先服气吼。嗯，对，王秀石金鼎，你两人听来。这点是你王秀，弟弟石金鼎，貌美如花。便倾心于他，因此叹世中色情之计，你挑夫计家，己所有事却不在家。紫金殿开门将个王秀立下，孤男佳丽一见倾心，便叫打心肝，是被己所发觉。你穷极败露，顿起杀机里杀。人灭口，其实之中较好回家。紫金鼎，你在慌乱之中脱口说出王秀的名字，更可恶者，咱是奸夫淫妇，竟敢在公堂上装作毫不相识，企图瞒骗本府，也会卡你咯。太厉害了！修罗天门上啊！太难了！
人命关天，岂可错失断难？莫待国太归秋，再治水用心。大大国好，竟敢直接上司错失断难，立即夹起自立之志，下去等爷呀！丞相，来。你同在上京，提升为殿下官了。下台的人呐，结果至今无足轻重，错见连连，天意不容。将连环压的刺绣落，上司家己吃亏啊！你看，分明是判错案，无辜受困，咱能袖手旁观吗？错，嘛是辅准大人，与我何干呐？你啊，只要你顺从，顺从。我岂不是先官了吗？你先官兵下啊，老小弟。在这个世道，国人自杀文件出来，休管他人，我上诉。啊，这个就是你为官之道，可耻呀，可耻！杀死不者为尊严，真真尊严呀！我王秀是金殿，确实无辜受困，就是一命赴阴间，也要为民。消灾啦！桂林爷爷叫我来，桂林爷爷叫我来，禀报公子做主差。公子请出去。哎，公子，何事？禀公子，桂林府有一个爷要来求见的。哦，为求神速王贤的冤案，我急请桂林府，可恨高官官贵以及不良分辨，竟将我逐出衙门。你今日要演哪里来？何事呢？伊说是为我家小主人指示你来的啦。哦，为王贤的指示你来？莫非我小主人伊有何不测啊？王海，相信无用，速还他入来，一问便知。啊是，请伊入来，一问便知。请你来哦！来呀！蓝色的不管你是我是银黑，真小心，用心眼，两千我是无将归去。天下里来所为何事？无事不登三宝殿。然后，请你来捧茶。一时急办，莫为刚刚吃茶。我问你，你五月初五你当王秀当官用酒，王秀靠家己出门去游玩吗？
王贤弟只吹过你，与学生冲下困土，足不出户，怎会去杀人？啊，此话是真，怎敢话骗？嗯，这本诗歌是王秀的亲笔吗？确实王秀手笔，此诗歌是史中将之言中借去。哇，这种史中家出出，用笔未大。此诗歌又被诗经定贴画，这其中定有文章。有呢，对，我家小主人来去做这三年级事。哦，你就是王海啊？真是，你家与苏中定交情如何啊？苏中定跟我家老秀刚是不败之交啦。苏中定送你家一块汉玉片，你他知影？知影，知影，因为我家老秀刚征兵回来，送苏中定一口的宝剑，苏中定回你汉玉片。不过后来我家老秀刚死后，这片为由我小主人挂在心顶呢。你家王氏有个苏中定，他傻笨。他见过面，不过后来总店有师兄来信，叫我家小主人就到东城去，伊要提拔伊做官。如此甚妙，要救你家小主人，就你即派人去请苏总店，若得伊前来，你家小主人就救了。那是啊。啊！我今仔就无想到，那我即刻到东城去请苏总兵咯。好，你速速提停啊！是好，我受之以奉。是。我也要到紫燕看王秀的西门笔记。好，请你来。江草荡，心头大娘暗已见。言我罪孽，我失有事，不敢还回殿中，连日来四次碰破，心想要回原籍，又心无分文，但。不如何是好？哦，跨几的红高撇呀，老街路客上，我变暖了，请坐。只要有钱，那惊惊无咯。
我最近有人匆匆忙忙而来，害我从撇了路边草丛来，见机行事。小主人的名字，到时中间去钓鱼的小妹，看鱼的朋友，始终各个寡妇的去，我多好看。尽管我家是三人的乡官，就要结行，你看可恨也无可恨，可恨可恨可恨，哼！那台湾抓到这个金乡官，我。有没有太医
的草，压抑的心来催我小主人过完了。真凶犯，真凶犯，你也未必抓得到。啊，哼，抓不到是你死。今仔日我就要去请一个大脸婆来抓这个真凶犯。行行行行行行，啥大脸婆啊，有这厉害？是出来你会惊。以前镇守在东城鼎鼎大名的苏总兵，苏总兵啊，苏总兵官职怎大？我看也比这个退旅家小主人色情哦。你去找，你去找也无啥路用，无路用是你说的。苏总兵同我老兄讲是不败之交啊！如此说来，这个苏总兵叫你家公子唔叫得敬上往来了。哦，苏总兵从无见过我家小主人，从未见过，啊，只是这一年纪幼小哦。那如此说来，这个总兵说唔不理家公子，当然是唔杀犯，当然不。哎呀，我骗你不罪行啊！哎，来，那你一定不这个苏总兵，不苏总兵跟我，那我下哪像一家人呢？哇，哎，你个真够高贵啦！那王公子的家世，两边都也该先知咯。因为那西公啊，就是以左贤十八代，我嘛知影。那王公子家中上有何人啊？哎，我就慢慢向你听。我那为哪些就落哪去啊？哎，阿达，啊。哎，你人虽老，记性好，如此熟悉王公子的家事，两个新鲜的个也记得抓清楚，我真佩服啦！无言语，无言语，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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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哼，外面如此大抓动了。我家小主人，那件什么大船，就是大好道路，也要该冲的。你无惊，我就是惊。人家来，替我来。你偷，你偷去。弄什么抓？恭喜我的铁大，铁大啊！哦，弄。客人所动静，你你哎，咚！我啊，哼！等那个车所动静，等那个车所。岂不是个英雄才来陪我的命？你是我面骗，我先定保护。莫想钱哟，等苏总店的知县一封。我不如在假冒王秀名里刀喷苏总店，将家带到总店去打，啪啪晃，等待王秀抬头，我这款款啊又到了，有了，是惊就惊。天天孤
进去，听说安官大人孙氏多此地，拼命掠夺，可凶是欲得为民伸正义，引起小心也愿意。好，我开着摩斯前去告状，且慢，且慢，听说告状就随拍一百随下棍。罪人二十棍拍的我一打，已经去一半，我拍一百棍，我这心唔着去了了。打，哪有法度人推人心乱，打要如何是好？哎，我必须如此如此。哎，安官大人，
是地府老爷。这一个地府真是亘古秘闻呐！亘古秘闻之事，该有人开先的，你虽不依后人。小小的爷竟敢出胆开先的，安文大人你也知影，古往今来有无少是小小之人离开大大的先的。啊，你无够雄心，是幻想作乱，你闭嘴吧！思想集中，有过则干，无兴天下之理，敌天下之害，此何为幻想也？嘿，小小爷竟敢妄谈先贤经典，随便一把大棍，再给你幻想之罪！亲亲有损，尊贤有登，何患相将罪也？我不明万计，患相之罪理应有之，官何报？不测是情，颠倒是非，妄断安度，错将人命，此是何报？你可知不够力度为之了？不改思想为之薄，昏鬼一家怎要告诫总审司大官的谋杀用民，此不正，名誉好。走，我大爷啊，今天我被挂成蒙子党高论金，你不怕吊顶的话吃你死吗？百姓都惊死不敢言，那安军大人也代天顺势，搞什么物件呢？竟不怕死李敢言，可再胆过论。大人，才子小人之言，是有可用。妙，可用，可用。用是用以行，不能记载论。哈哈。你所讲可有证实吗？是有证实。停酒。前笔所写，故故离离，该是小人前笔之言。哈看你胸中也有鬼的目子，大人，小人也真。敢作下联，不嫌吹怕红线，就难作林雄林。那本意贵为顺案，如何呢？大人，贵有子弟之名，小人无语可红言。小子是公公，先上了。爸。你检测一遍，领取小子在广望骗喜。问你，你与红袖何亲？小人与红袖婚亲婚落。
难道无人会建议李蒙好？是过程容易，唔过就难啊！你不会苦怕本案见面，洞察一切，用笔杀条，即罪。我小人穷家大人，你若受理此证时，会打了你的清净，不能顺顺当当去关山万岁。天干地巧，本意解散解散。太过一人无足轻重，那是当王秀士金兵，杀掉阴魂到阴间地府去，穷家阎君爷会笑咱勇敢，上下无好官，尽上外归地下草啦。走，大胆！剑干急所马怀，提留本意，论罪上。董太宗不杀的甘荣兴为将，事情灵魂。罪准你告状，下官人，大人，你一把大棍交来，解拍。哎，本意呀，太险嘞，见面去只一把大棍。在下大人，但王秀士金兵命在天下间，你先回去，本意随后就到。在下大人。恰感情随我的刀胡爷进，you
小家白白，拖延时间，等救天。来，将你的官带上。大人驾到，卑职有失元灵，望大人恕。
是罪是罪，何罪之有？请问贵府今日所斩何患？同甘杀人犯，王秀是金鼎。贵府在此案将庭破斥。雄师开门，下官是交办呐、啊。本应代天顺事，无关令庭斩杀，何心观看？但此案犯罪证确凿，不能乱夺国政，以丢心多。何林哥证呢？证实在此，你出去一观便得。准呢？去，大大寡寡，竟敢诬告雄师，真是反雄作乱，寡红。安官大人。此人原是智利，只因奸诈开心蒙入一案，竟敢公堂为杀人凶犯开脱罪证，被我这大利息下去等下呀！如今又敢诬告上司，真是罪大恶极！你何大胆？真是该杀！我应该加重。我跟下个安官大人，下安官大人，贵府在此案已掉线多，本意欲亲自定线，来来，一宴临欢，将请阿回老爷传呢。在何处呢？你说不出来，看你该动何罪哦！错在偏言推测，颠倒是非，不下风实情，以致错将人命，民愤极大。何说？凭你所说，你已下策实情了。不但下策实情，一定也有所分明。要咋？岂不是诬告上司，反上作乱，自讨苦吃？贵府在如今此案，必须重审。此案已审得明明白白，清清楚楚，奉见上司开门以下，下官已无能重审么？继续冤案，因何不能重审？下官无能为了。哼，难道贵府就无能能重审此案吗？大人，小人假审理此案。你有此胆量？小人敢何就当？好，老小弟啊，你就三思而行啊！你放心就是。你这个死奴才呀，啊，敢说要来审案呐？为民作奴，心神丧，只恐落落欠一债。哈哈哈！挂号。李金本案令你官代地府之职，重审王心一案。明大人，小人一心三苦，怎能上公堂审案呢？来来来来来来，
将这四篇还回来。大人，我抓来去取。大人那是代天顺事，地府老爷是红龙四篇，小人是小小爷呀。人说小鬼唔敢上阎王殿，强爷来见兄弟不好。我靠，这个好，咱是老爷弟嘛。我照这两发地吹枪，惊无人会好。只要有这心，刮风人吹，人人都会好。未必。中官过来，文义连你带去上峰宝殿做刮风审案，罪感不服，前斩后奏。小人原本和瓜老爷为面私情。好，你起来。既然如此，安郡大人就着限你的十日内必须断清此案，若无就按照详细回文一罪斩杀。不带之罪，瓜好你敢承担吗？小人遵命，遵命再遵命。地府老爷偏偏不为伊心烦，这种官比凶手更凶手。今仔日按军大人叫我官，我就将这个所在着手换一换。兄，你我来了啊！你做我的老爷，是让啊我牙口无皮色啊，嘴无烂，腹肚枵啊，汤咸瓜，我唔得你咯。唔免个装疯作势咯，这几年我行回无后边。哎，你腿丢皮，你用酒刀，有去对迄个会刀的人吗？对出来咯。啥人？当当人物，大大小人，我硬通通，正伫土地园的电话找着。啥人认识？土地园白氏家家。啊，是伊。有啥物证据无？因今来西啊高平，下日你去北永州美女岛，新师傅五月找我安排。嗯。对的好，也有一张高价字画上，奇笔发甲龙舟岛沙糖。
上重要，也让你六月初六暗就出门祭奠米花啊！哈，莫名顶退，杀人后畏罪降德。话说就是安尼，老爷尽量完错掉，错掉了，错掉了。老爷，金雄关测到了，就快先等刑案。金雄关高家人在什么所在？你抓来讨？金雄关也不知在伫倒落，未做咧先等呢。要私用机车，又是银河比赛，高家银河到伊房中调戏史金兵，这其中定有文章，也着来去查清。咱也是金殿来审问，伊若不说，咱就当大刑。哎呀，你只会晓得当大刑，我要叫伊当王秀色，当王秀色。是啊，伊早就爱王秀的斯文，爱财必爱人，只要王秀去问伊，佮达古嘛会说。老爷，伊若不说，伊若不说。我就用苦力解救伊些，李子啊，李子啊！老爷，你真是鬼计多端呐、啊！来，兄弟，咱袂做你坐正凳，只好去坐偏凳，坐偏凳。你又要变啥把戏咯？这天等只许你我两个心门，因哪来了要推两个去谈心？哦，你是要等王秀甲史金正两个去谈情？咱家你阿咧低头去偷听？哎呀，你懂不懂啊？四片地府去边咧边头听人红毛啊？伫咧哎呀！咱是要听桥经啊，听桥经。好，我顺向叫吧，啊，叫板就行。轰动，心暗不甘，上宫等。滔滔已告，只会听我偏偏来耍，以为风。心暗将不坐大灯，现在会听听曲中。老爷求仙托地神，家庭为者真冤枉。快亲像一只龙，叫我进去大凤凰。老爷虽来坐镇，是要来看咱神脉在重重打咧，咱也着想办法将伊赶走啊。我真毛去掠哟。放心，托我。老爷，我好，你这小子，审案为何不上正堂呢？老爷，你也知影，小人是官大官，所以审案不敢坐大堂，只好来坐这个偏堂。你有子弟之名，六世本府呢？老爷，你是红党士兵，是红。地方的自然是大摇大摆，大呼大喊，
这大灯。从你来到近哪里，才听到你说一句好听话啊！老爷是我的上司之言，是就说好听话喽。不过老爷，今仔日你家己一个来坐在这个所在，冷冷清清，有失威风，敢那个小人变变轻了吼。是啊，老爷，这块小破衣是无啊，你这还是嫌乱嘛？切，你这个小子啊，也敢设此计来欺负老夫啊！老爷，是你家己来，我也无去请你哦。老爷，你随回房用膳，等下那新人，我再请你来坐大位。嗯。也好，不上家堂，不能断案，到时看你怎奈我何。三老爷回房用哎，他去了，等下也会叫我来。不要紧，一时方才一时准，他行了，咱来想办法。对，咱来想办法。来，将银环往事，请来。是。大人啊，什么将犯人请来？请来，也得去当去一寿衣，换一身较水的衫裤来。请犯人也得去换一身好衫裤，也唔准你搁行坏。所以是去请一顶大轿去家己扛啊，这个也唔忍。等下请司金殿也照安尼办。好，我遵守照办。请
可吐出上计啊！你这个朱代子啊，伊早就爱你的斯文，又是你的未婚妻，只要你当说出满腹苦情，伊就会动情，就会对你说出真情。无无无，会得变，乃是可信之告，岂可轻雷？哼，唔去见伊，案就不能清，就着抬头，才叫孔子公去救伊。不过司金鼎的性情跟别人无相同，你就真心实意的去问。哎，你站在一边，有代志才叫你来哈。请司金鼎。是。有请司小姐。真相就和他当了。
情理不连，何理何？将令令，一将一量，不连不计，不可不量。公子，请你听我讲。
在你宰子之下。大人啊，看你口中原来是己所有事，与解王秀通奸啊！我早就知影这其中定有文章，难怪史金定唔敢食言。史小姐，你所写用词句句事实吗？定定唔敢误会。嗯，现在真相大白，王秀史金定无罪。来，我就把你两个回下大殿。小子啊，竟敢私设公堂，用一奸污淫妇邪计证实，混淆本府断案，陷害我，又敢释放杀人罪犯，你该当何罪？正家己写僵尸，你有看见无？你这小子卡弄奸细，我已来看过呀。史小姐所写僵尸，句句事实，杀人者并非凶手，通奸者也非史金定。既然无误，就应该释放人回家。慢，真凶尚已确凿。洪秀史金定不准下火，孙兄，来将因两人押入家牢。是，将因两人押入家牢。孙兄，来将因两人释放回家。是，将因两人释放回家。孙兄，走，将因两人押入家牢。是，孙兄，将因两人释放回家。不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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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准。尊上啊，呀，你是听我的，还是不听伊的？老爷，我听你的。尊上，你是听我，还是听伊的啊？大人啊，我听你的。啊？听你的。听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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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我哥，竟然叫我左右为难呐！打打不离何时喝咯大爷、嗯、你说你不打、嗯、大人啊你说放阿爹啊我看阿娘阿爸此为旧事也翁秀帮死金的卡三万了嘞，卡三万了嘞，你嘛卡吃苦嘞，另外卡好多人吼、哦。十年寒季，只存四日咯。到时你俩不够真凶，我按照详细回文，一杀不论。我开门又开好，我们华夏的耳朵台湾文嘴一看，原来是管大的富瓜老爷，伊因何困在此地？嗯，伊带你赶到高家园这边乡土，看看是抓无这会员咯，精疲力尽，请从大街捉卧铺，用剑劈落，再刮落。我假是要甲伊叫去，这个东东的地府老爷去困在厦门外，是真歹看。瓜老爷，天光了，紧起来！瓜老爷，天，哇，高山叫未醒，石门堆做前朝，佮伊也怎好困啊？好，我就要托你困煞，顺手陪你。中途走失害，保安赶到府衙来。
因王海中途被人杀害，劫来禀报。什么？王海被杀？王海因何被杀啊？老爷，你到底在困啊？我困比痴卡精神，你因何被王海被杀呢？是无家客上倒过分散了，看见王海昏倒在地，原地闪现，问伊何人所害，一直射出高箭，就断开了。高家难道又是伊？王海但高家较上心。王海为人好教，与高家有来往，伊生性怂比李坚谈，讲起未来问一答三。啊，你等苏总监的批有被劫走无？全被劫走。啊！一定是王海用刀无高家。探出要请苏总监来陪救王秀，高家害怕，随起杀机。有理，但伊又懂何方？伊将王海巧用探出王秀家事，在走投无路之时，再莫名投奔苏总监，渐避风险，再躲他方。有理，好，我即交动手去退，欲进香关进寨苏总监处，我再设法。中意笑啦！且慢，看来你这种白粗不什么来，也是随手想再行秘密。汉子已到怎可言的？随手来我王秀的保镖，快马加鞭来动刑车，我不得有我。准备，请。将切心罪的恶祸不由怜，总殿阎罗欠证明，我温坤奉献假尊亲，已经将假来当作真，令我参军为亲信，出辕门虽不准，出辕门。水不准，师兄死救必败了，请替王秀抬头后，在晚祖国会，姓连根，苏总殿到，上来了，来连轿。Yeah.
娘娘下相公，兄弟，小弟为一百名河道，叫起来敬上相公的军功伟业，下相公姐姐，太老虎一个嘛。好，你奥子当提醒啊！感谢相父提拔。林总兵，我们因为少年失身求见，所不相下不见也罢。总兵不见别生气人，要一挖去吧。去。此事我也见不懂事。总殿有令，灭生几年来轰耶罗不见。兵总殿，此生听是不见，见哀声叹气，是带领军背先意。何说？当今已是几乎与带领有八百之高，带领也等鬼子去先请一见来，今日到来竟举不相见。你叫何名？一直请王秀。又何来一东西啊？今是太多莫名前来蒙骗，太小的将你苦足出户。哦，现已有一东西，又何来一东西？这，几载呀？也是排多莫名以来，哈哈，真是好巧来白牙。兵总兵，兵总兵，啪起来哟！我的妈呀！你人家红袖一岁莫名一岁得去，何不上牛就安尼啪起来？哎呀！来，用两根竹竿做的啦！是。来历不善，我是先发制人。我伊心不安，我硬是再吐破天堂叫伊说娘哦。
是真是假，你从何分辨呐？小虎，小虎，小的此位是江上小虎的军功为业啊！此小子见敢说声是天，是玉马小虎，真是不敌春兵，是无奈之徒啊！可恨，太可恨！我将你杀死，难消恶恨。哈哈，小偷伎俩，只合用花蛾去打劫英烈。啊，也有此无耶？将门之后，焉能不合无耶？此小子太放肆了，急得金用不得小子，小子就此败死了。但愿请金家王秀，我家判你发到兄，此小子六十万载，受人敬，先你为敬。小的羞高欺负啊，胡天哪、啊、女人还在人间，怎么太多欺负害你害哪里是假的、既然爱无剑，你分清真假王秀，那就将这支剑提起咯。来，你两人都说是真王秀，那可知此剑来了吗？你可知影此剑来了？来，说说来吧。这个我自然明白。你为孙胜？对，李胜啊！好，我是谁？小虎。何文，你说啊，我，你说呀，我，我看你也说不得出来。你是个公棍假大佬、好，我知影，我说什么？是会整一支人命杀剑的鬼头刀。鬼头刀，啥人唔知啊？啥人唔知啊？嘿嘿嘿嘿，哈哈哈哈哈哈，走，
用骗。哎，高家为师啊，你有此功。你，我是金王秀，小虎。不堪再为敌夫，决心为
有贤才，忠义之首，不畏强暴，敢为民请命。经本案，令你官带地府之职，接你做请皇上加封。大人，请我加封。为何请我加封？还有一案未结。如何冤案未结？因前者王秀私金定定亲，你高家做地府铁线，今冤案已结。应承转你这对何婚宴？是是是是，合该促成这对婚宴。王秀私金定过来。本案涉合令王秀以死金殿，天理冤魂下拜。小姐，这本是你贴款王秀之物，我当时就去走那就失去了路。哎，要是那边天还有呀，官大，哎，这人女敢你为民请命，来来来来来来。这姓官大，家好女请。是啊，寡大人无在干，堪请这姓官大。是啊，我带你看看你的戏啊。算现在的鬼事恭发天意。是是是，算现在的鬼事我带你官带面传秀。速速传秀，才不辜负民之所望啊。既然大家爱我请，我就请。有何话大人为我们无聊